张作霖给女儿守丧半满月，亲友齐来祝贺。万没有想到，辽西巨匪冯林阁也来了，出手大方，光上礼的钱就是纹银3000两。张作霖大吃一惊，准知道冯林阁这么做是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，所以提高了警惕，一言一行都夹着防范。表面上当然不能流露出来了。张作霖吩咐一声：“摆宴。”这席面那太硬了，4个压锅碟，4冷荤，8大件，3个篮，8种碗，罗列杯盘，烧鸡烤鸭子，山珍海味。在这保险队的队部就摆了3桌，凡是张作霖的好朋友全都出席作陪，像大虎山的，像红罗涧的，3道沟的2道沟的好朋友都出席了。张作霖在酒席宴前是频频敬酒，酒过3巡，菜过5味。冯林阁把酒杯放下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老弟，小兄此番来到赵家庙，能跟你见一面，非常高兴啊。不过呢，我是个直性人，心里有什么就想说什么，有一言出口，老弟愿意听吗？张作霖一听来了，赶紧一笑，点了点头。您老人家是绿林老前辈，小可初出茅庐，我还总想着上您老人家台前请教。今天您老人家大驾光临，我感觉到3生有幸，我是愿闻高论，洗耳恭听。好，老疙瘩，前者新民府出的事儿，没有不知道的。学习双田洋行，抢走了小鼻子的快枪300支，全都是新式步枪，金钩疙瘩楼，子弹数万发，还有很多的军用物资。之后的几个月，兴隆殿又有人接了官银5万两，打死清军带队的管带，击伤清军数名。我说老疙瘩，这事儿是不是你干的？张作霖一听，问到病根上了，他毫不犹豫。张作霖一晃脑袋，老前辈，您猜错了，我不知道这件事，我怎么敢干呢？哎呀，谁干的我还不清楚。青龙、浑龙、汤二虎、张世飞、海宽等人心里都有数，大伙儿按张作霖所说一致晃头，真的，这谁干的？不知道。冯林阁把眼睛一眯缝，盯着张作霖的脸，好半天没说话。大约2分多钟之后，就见他那脸呱嗒就沉下来，
我老大的有道是明人不做暗事，大丈夫敢作敢为呀！你这是瞪眼说瞎话呀！难道连冯某你还见外不成吗？我怎么听说这事儿都是你干的呢？我敢说我有确实的情报，我没想到你居然还拿我当了外人了。张作霖一笑，老前辈，我怎么敢呢？那么我要做了这件事情，我就不怕，怕了我就不做，这有什么可背人的呢？我的确不知此事，也许哪个柳子干的，外边有这种传言而已。我张作霖实在没干这事儿。我说作霖呐，实不相瞒，你认得穿红的，冯某认得挂绿的，你可以不相信我，那么沙俄你总得相信吧？俄国政府在辽东一带派驻有军队，那军队里头有谍报机关，那个谍报是相当准确无误啊！人家都调查出来是你干的，你怎么还矢口否认呢？张作霖把脸也沉下来了。老前辈，你这何苦呢？这不叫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吗？我不管他恶国人不恶国人的，他那谍报机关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他的嘴长在他的身子上，他随便说去呗，反正我心里清楚，我没干。这冯林阁是软硬兼施，套张作霖的话，张作霖还真有两下子，就是不承认。一问三不知，神仙怪不得，冯林阁也没辙了。好，老弟，既然你不肯说实话，那就说明你没干了。没有，我就是没干。要是你没干，与你就没关系了。他妈了个巴子的，谁干的？我骂他八辈祖宗！这冯林阁当着张作霖的面，爹长娘短，哎呀，是口出不逊，骂的那个难听都合不上牙呀。唐二虎是火爆子脾气，就坐不住。唐二虎握了握枪把，心中暗想：好你个姓冯的，你干什么？你借酒发疯啊，指山卖墨，你骂谁？就即使是我们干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有什么权利跑这刨根问底来？我们告诉你是人情，而不告诉你是本分。你骂谁？我他妈掰你的牙！这二虎就要发脾气，幸亏张世飞挨着他坐着。你看张世飞跟他可不一样，这人胆儿大心可细，怕把事儿弄砸了，用手偷偷的掐唐二虎的屁股，那意思你别言语啊，没你的事儿。这一掐疼了，二虎明白了，我上趟茅房，他不爱听了，再在屋坐着，非爆发不可。就这样，他上茅房了。冯林阁毫不理会，仍然破口大骂：老大子，你说干这种事的人多缺德吧？我不恨他别的，你不应该打着辽西冯某的旗号，现在东洋的小鼻子把我给恨上了，公然把矛头指向我们高坨子，说什么要调兵遣将踏平高坨镇。
跟我冯林阁决一雌雄。你说我背这黑锅倒不倒霉？我什么也没得着，屎亏子扣我头上，简直太丧气了。我长这么大没栽过这跟头，没吃过这亏，这纯粹是往我眼里插棒子。我要找着这个小子，拿着真凭实据，我剥了他的皮。你看张作霖练的多好，在他对面坐着，就好像没说他似的。张作霖该喝酒喝酒，该吃菜吃菜，非常那么自然悠闲，就好像跟他真没关系似的。张作霖心里有数，你有千条计，我有一定规，我绝不上计将法，想叫我自己钻口袋没门儿。冯林阁发了一顿脾气之后，他手下4大砥柱天昏地暗，这两个小子比秃尾巴狗还横。天昏站起来了，当家的，我看您说这些都没用。既然张队长矢口否认也行，能不能请他的弟兄把他的枪亮一亮，我们查对查对，看看是不是日本双田洋行丢失的东洋快枪金钩嘎达漏，再检查检查他的子弹，那不就真相大白了吗？这简直太有点欺人太甚了。冯林阁心里头也一翻个，心说这天昏，你纯粹是个大混蛋，在人家这1亩3分地儿，怎么能那么做呢？你有什么权利？那张老疙瘩不是好惹的，他既然敢学习双田洋行兴隆店劫银子，就说明他的胆子比谁都大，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你别看他坐到我面前笑笑呵呵的，不露声色，他心里正做劲儿呢。真把他惹翻了，咱来这点人恐怕都回不去。你看冯林阁老谋深算，真叫他猜着了。张作霖听完天昏的话，眼眉动了一动，一咬槽牙，心说你敢？你真要敢这么做，我一枪先给你接个大盖，我叫你脑瓜开花。可冯林阁没发话，天昏呢也就瞎咋呼。但是这屋里的空气是非常非常紧张。孙烈臣在旁边坐着，那心像油喷的似的。孙烈臣心说：阿弥陀佛呀，可别闹翻了！这样闹翻了，双方火拼，2败俱伤。他真替张作霖捏着一把汗。不但他害怕，连胡老嘎也坐不住了，因为这事儿拉线扫盘子都是胡老嘎干的，跟他直接有关系。冯林阁追起来没完，究竟是何用心？他还把俄国人抬出来，莫非你想鹅大鼻子拿他来吓唬我们？我们犯的小鼻子手也犯不到大鼻子手啊！你冯林阁简直是以势压人呐！但是他心里跟明镜一样，现在张作霖满打满算100来人，实力太薄，底子太空，跟冯林阁怎么比？人家手下2、3千弟兄，还有俄国人做他的后台老板，的确惹不起人家。这样一动手就叫以揽击石。那么说到这儿，这冯林阁
咱得简单介绍介绍。这人很了不起啊！等之后，他做过奉天陆军第28师中将师长，跟张作霖平起平坐。这个人出身也有一段曲折的经过。这冯麟葛字德林，有时候您看书啊，冯德林就是冯麟葛，他是北镇的人。冯麟葛自幼念过大书，还是清朝末年的秀才。从这一点来说，他比张作霖要强得多。张作霖念过1年书，逃半年学，斗大的字不认识2筐。冯麟葛则不然呢，吟诗作赋，出口成章，下笔成词，那肚子里头有墨水。不过冯麟葛的家过得也不怎么样，哎呀，有的时候连锅都揭不开。后来冯麟葛没办法了，靠着卖字为生，过年过节给人写对吧，平常呢卖手腕子，谁家打官司告状了，或者是来往的书信了，都求他写，能白写吗？就得给他俩钱儿，靠这个维持生活。可在北镇一带呢，都知道有个冯秀才，这人有学问，大事小情都找他来探讨，俨然拿他就当了个军师。这冯麟葛也自不量力，本地有个大财主，此人姓姜，叫姜大胡子。哎呀，老百姓恨透了，有几家告姜大胡子告不倒，来求冯麟葛给写橙子，要上奉天去告去。答应给冯麟葛一笔巨资，冯麟葛就没想到严重的后果，见财起意就把橙子给写了。结果官司失败了，这一揪根儿闹了半天，冯麟葛给耍的笔杆儿，就给他扣上了个刀笔挟身反对大清，以这种罪名把冯麟葛是逮捕入狱，押到北镇大牢。冯麟葛等蹲监坐了狱了，这个后悔劲儿就甭提了，完了完了，我头上是有功名的人呢，没想还落个反对大清，根本没那么八股事儿啊！天下简直就没地方讲理去了，我这一辈子算完了。但是在冯麟葛被押的这个号里头，他认识了一个人，这人姓王啊。由于他这个下巴特别大，像个大铲子似的往前撅着，人送绰号王的下巴。这个人叫王九田呢。从了解当中，冯麟葛这才知道，他闹了半天就是北镇县高坨子一带的土匪头子。王大下巴就是他。他问王大下巴：“你怎么进来的？”别提了。大下巴说：“我被人出卖了，我手下有个崽子把我给卖了，就这么的，我被逮捕入狱。”冯麟葛说：“那么你估摸着你得什么时候才能出得去呢？”你老兄真会说话呀！我往哪出去？除了走西门，我入18层地狱吧，迟早有一天得来这个掉脑袋。是啊，你犯了死罪了，那还用说吗？吃我们这行饭的哪有得好结果的？反正一天吃他娘2顿大窝头，喝2顿酸汤，完了我倒头就睡，死就死呗，再过这些年还是一条好汉。
我说你怪屈的，一个念书的人，你怎么还蹲监坐狱？哎，冯林哥说别提了，我是这么回事。大爷你太冤了，这年头没地方讲理去，哎，就这么回事吧。不过我看你这人挺好，咱俩也有缘分，在监狱里头咱交个朋友吧。就这样，王大下巴跟冯林葛称兄论弟，关系处的不错。冯林葛遇上大事小情的，王大下巴替他维持，有人欺负他，哎，他替着冯林葛拔行。后来有一天，王大下巴手下的人居然买通官府狱卒，里应外合，是劫牢反狱，把北镇的监狱狱门给砸开了，就救出王大下巴。王大下巴很够意思，自己走不说，把冯林葛也带着。就这样，他们从北镇跑到辽阳高坨子。等到这之后，王大下巴重新组织人马，当众介绍，这是我狱中过命的朋友冯林葛，冯先生，他比咱们都强，识文断字，往后就留在咱这儿，是我的副手，有什么事情多跟他商议。冯林葛一看呢，没有退路了，这要叫官府给抓住，那就得掉脑袋呀。冯林葛一想，干脆我已经就完了，胡子海帅瞎混吧。打那下了决心，他也当了土匪了。就在王大下巴手下任2把金交椅的参谋。你别说，冯林葛把这点文化水用在这上，支配这几十个人那是绰绰有余啊，理财也有道。自从他跟王大下巴俩人配合以来，这柳子是越过越兴旺，居然发展到100多人呐！无论是装备，无论是家底儿，比当初都强得多得多。哪知道好景不长，在一次抢劫当中砸一个响窑，响窑就是大财主家有枪的，家里有炮楼那样的。王大下巴受了重伤了，肠子都叫人打出来。等人们把他抬回来之后，王大下巴预感到末日来临了，临死把头领叫到床前，留下遗嘱：我死之后，冯林葛就是你们的头领，继续领着弟兄们干。大伙点头称是。王大下巴是于世长辞。他死了之后，冯林葛当了大当家的高坨子一带的大横腕。那么原来的冯林葛上边有王大下巴，办什么事不好自己做主，都得先请示王大下巴而后执行，无形之中受约束。现在王大下巴不在了，冯林葛想怎么干就怎么干，可以甩开膀子干，就发挥了他的才能，这下可了不得。冯林葛首先想到的，我们小名叫土匪，好说不好听，顶方臭着好几百里。老百姓的传言，在孩子的心目之中，那土匪都是青脸红长，这不行啊！首先得改变形象不能叫土匪。首先他就研究的成立保险队，他是成立保险队的创始人。首先呢，他把本地有钱的有势的这些财主们召集在一起，开了个会，说得清楚，我们不做是土匪，我们跟别的土匪不同，我们打算呢保护你们的生命财产安全，替你们卖命，替你们出力，但是一样，我们得吃饭，我们得花钱。
你们按照人丁地亩往上筹款，只要能养活住我的弟兄，我就确保你们的平安。当时的形势咱说过不只是一次了，沙俄政府的军队在这抢夺，小日本鬼子也是同样，加上反兵游勇，来回拉锯，本地实在是不太平。有钱的人都害怕，宁愿花钱请保镖，所以冯林阁的提议博得大家的赞成，就这样推举冯林阁做了辽阳高坨子的团练